它叫出来好了哈。首先的话呢，哈，随机产生第一个半径怎么产生？啊，我们可以用所谓的 random 哈 ，random 100乘以100，把这个产生的这个值啊乘上100，最大就不会超过100嘛，哈，就是到99。那99再加1就是100，所以就是说这个地方1到100的话，表示方式就这样，会得到一个 A 好了，假设一个 A， 那我的 A 有的之后的话呢，我的半径哦，我就可以输出，哦，随机产生的半径为，那后面加上这个值就可以，再来换行哦，换一行 print， 那再来的话就是直径，直径我刚刚讲过，就是说呢，我们 print out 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直径的部分是2乘上我的半径，就是它的直径嘛，哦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的话，面积怎么计算？假设我面积是 B 好，用一个 double， 为什么 double？ 你用 int 可以吗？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小数点要到第几位？第一位。如果你没用 double 的话呢，就小数点就会不见，哦，那个值就不正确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用个 pi， 我刚刚讲过有没有 pi？ 它这个是一个常数，永远不会改变，就是常数哈。